医学的本质是什么？医学的本质不是治愈，医学的本质是安慰。美国有一个非常非常著名的医生叫特鲁多医生，他的墓志铭上就写了三句话，这就是医学的本质：很少被治愈，就很少被治愈，就是医学把你治愈，这样的病少之又少。第二句话，有时是帮助。你卡了个鱼刺，我帮你拔出来了；你有一个肿瘤，很早期我帮你切了，这是有时。但是最后一句话最关键，总是去安慰。对对医对，学的本质是安慰，医学的本质是安慰，所以一定要去学会能安慰自己。如果有能力的话，去安慰别人，抱一抱，拍拍头，拍拍肩，发一个微笑，点个赞，而不要躲在一个阴暗的时候，躲在屏幕后面说几句这个人不好。没事，找几个人讨论一下，骂骂老板，这种事情其实做多了，你就出不来了。这是第。